风台卡路暴风圈卡到东北角，即马到明仔透早风雨上大。中南部因为靠西南风，明仔雨水有关增高。2018年，美国宾州匹兹堡一间犹太教堂发生攻击案，造成11个人死亡。这宗法院是判凶手死刑。秘鲁挖到史前生物秘鲁海翁，伊的体重340吨，可能是世界上重的生物，一只龙骨就破100公斤重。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世界通，我是苏眉，邀请大家踮台湾看世界，用台语了解国际台。今日节目头起先来关心这风台状况。这粒卡罗风台目前的中心位置是伫咧台北东北东300多公里海面，伊的暴风圈要暗暝时阵是有去小可扫到东北角。不过因为伊的速度还阁真慢，也袂走，所以讲即阵到明仔透早风雨上介强。气象局就预告，这风台海陆上警报，大到明仔才有机会解除。也若是落雨情形，咱来看上边这张图，规个西半部，尤其是中南部的山区，今日到明仔拢会落大阵雨。明仔即时这风台走较远了后，北部的雨地较细阵。不过因为中南部是靠西南风，所以讲雨水有关增高。海洋一直拍起来岸边，海巡人员伫海沙坡啊巡逻。因为乌石港的风影愈来愈大，若有民众我去看海影，就会随靠抗伊离开。卡罗风台行驶的速度是真慢，目前风台中心是伫台北东北边的海面，向西边转东北东来行驶，对新北、台北、基隆甲宜兰会造成威胁。暴风圈嘛捌扫到东北角的陆地。它过去这段时间呢，是呈现一个有点下坠然后打转的状况哦，所以它的暴风圈呢，曾经在4点到5点之间呢，短暂的接触了我们东北角的陆地。那未来它行进的时候呢，也不排除还是有这样子滞留打转的方式向前来推进，之后再逐渐的缓慢向东北的方向上来回转。这届卡罗风台风是比雨较明显，亲像伫咧兰屿甲绿岛观测到11至12级的强阵风。除了兰屿停班停课以外，绿岛嘛宣布为暗时6点开始停班停课。基隆北海岸、东北角嘛，较会有10级至11级的强阵风。新竹以北、台东、恒春半岛甲沿海较旷阔的所在，较会有9级至10级的强阵风。气象局表示，卡罗风台已经进入发展较不利的环境，可能会较严重。伫咧转向北边进前，因为导引的气流较弱，会影响伊行驶的路线，有机会伫咧明仔解除陆上风台警报。未来在一天当中，可能是用走的方式哦，这个一天大概走它不到50公里左右。那预计呢，它大概在明天礼拜5清晨的时候，它会在台湾的东北方海面有一个135度的大转弯，那往这个日本方向前进。天气并表示，受到风台外围环流影响，下昏一直到初时透早，大台北地区、北海岸拢是风雨上介明显的时阵，未来落雨范围会渐渐向南边去。也若风台带动的西南风嘛会增强，中南部的雨嘛会较济，到时可能会上大雨。也若西部的山区嘛要注意，可能会落大水雨。记者综合报道。这回卡罗风台，这风雨上介强的，就是北海岸，有一寡车阳顶是去互风扇甲落落来。金山老街嘛，差不多是所有的店拢总无开，不过嘛是一寡店头家冒险出门检查，看伊的店敢有好好。也若是沿海地区风影真强，海巡人员是对太早就开始巡逻，叫游客唔通伫咧海边佚佗。风正头海影正大，一波接一波，一扫起来海边，本地是一片金黄色的海沙堡，即马顶悬拢是粪扫。风台内第一个受影响的北海岸，规工拢是有时出日头，有时落雨，阁有强阵风，烦恼民众来海边看海影伤危险，海巡透早就出来巡。风台警报发布，北海岸沿岸海沙堡的入口处拢有封锁够示牌，滨海店家有做生意的，敢若剩少数尔。好像风浪很大吧？可能没有人敢来。真的啦，还有这边是看天气在吃饭。真侪人爱去耍的金山老街嘛是拢无人，有店家搭的布棚风吹甲变去，店的招牌嘛，互强风吹甲动海。这摆风台的强阵风覆业，真是真烦恼。就算无开店，嘛走转来加强风台措施。我们会用一些砖头去压在一些玻璃的帆布，然后外面一些比较大的招牌，可能我们就会请厂商把它卷起来啊，对啊，然后就是看一下亚克力那些有没有掉下来，或者是比较破损的。
滨海公路有青阳灯，互江准风是吹甲拢落去啊，有一条电线对风海来海去，只是伫个一下路一下无路的风雨内面，同款有一队人伫个路边的凉亭咧欣赏大影。海巡队员提醒讲，根据气象资料，嘉南北海岸一直到拜五，拢可能有10级到11级的强阵风，民众要注意安全，尽量莫去海边啊。记者综合报道。也若新北市有树仔甲工地因价倒去的事故，也若是台东迄边因为风台风向转加回西风，是出现39度的高温。避南客客看是规个硬蓬蓬，甚至佫有装置艺术放弃。在尾仔边的厝顶摆甲规个光唔光，伫个台东的国际地标，为内底规个放弃，来甲规涂骹，来遮行大游客看到这个情形嘛，规个硬气。垮下来，没有预期到，这一波的卡努台风，距离台东这么远，那也造成我们国际地标的这样一个装置艺术有一些破损。官府接到通报，上游封锁线暂时无开放。台东受到风台的影响，车站早起风势真透，瞬间的阵风达到8级，就连当地真出名的铁花新竹路嘛传出灾情。啊！倒了！边仔倒去，物件嘛吹到东倒西歪。现场至少有60人影布棚，因为袂当咧透风，全规个吹歹去。反而赶紧来处理，估计损失至少有40万。这样都解封？对啊，这可能有些都要买新的了。山顶看起规个是真营业，避南客迄块地啊，因为透风，规个拢风被刷。也若台东毋若风大，卡路风台外围环流点降，地处当地出现火烧风，温度捌称到39.2度。出门时热热热，有家长带囡仔去游水池耍水。以前分风也没有那么热，今天特别热。台东传出灾情，车路是规个稀稀火火，真侪路边的树仔倒去，是落甲规涂骹。因为拄着透火烧风，嘛决定测试规工台东热气球的活动全部取消。风开始变大了哦。外面这个青阳灯断做2轨，倒伫路中央，依然嘛受到强阵风的影响，警方去现场做交通管制。加在登去的迄当阵无人甲车经过，也若伫个新北市，新庄受工地严格，若像是袂当咧透风，向全倒去。嘛，牵连到附近的人家厝，因那这个建案已经封下令停工。那现场无人受伤受困，有1户民宅窗户、2户民宅屋檐遭鹰架倒塌而毁损。外面内底一个乌影向向对涂骹去，伫个新店的巷仔底，嘛有树仔倒去，当场就甲8只乌多摆缀掉咧。即马卡路风台愈来愈活，风台风伫个全台湾造成灾情。气象局针对新北、桃园、宜兰、台东等等8个县市。发布陆上强风特报，虽然部分地区的雨势无大，不过民众出门的时阵也是爱注意安全。记者综合报道。除了台东甲火烧风，恒春半岛嘛有同款的状况。另外，因为风台外围环流造成风影变强，所以讲这屏东往火烧琉球的交通船明仔载拢总停。拍照环影比人较悬，互人感受风台外围环流的威力。树仔也吹甲东倒西歪。恒春气象站表示，车车透早5点过后，恒春半岛就透强风，10级、11级阵风交替出现。台风是属于这种逆时针，在北海岸跟那个最南端的这个恒春半岛这边，两端这边会有最强的这种现象。暴风圈威胁北台湾的卡努风台，乃会影响台湾上南边呢？当地气象站解说是甲无效应造成，会予台湾南北两边拢可能出现强阵风。昆天国家公园管理处也伫个沙坡拢插2枚红旗，今年做有当地海洋活动，免游水耍水，不过要求民众挖进海边。受台风外围环流影响，加上适逢大潮，部分沙滩如南湾、白沙、船湾石等。风浪较大。景观处表示，而且海边巡逻员加强管理游客，不过风大状况也影响交通。船身摇到真厉害，屏东东港往环小琉球的交通船受风台外围环流影响，风影变大，车衫切到影悬1.3公尺，也在安全行驶范围内。不过风影和船身是摇来喊去，看起来真惊险。这是有过影悬会超过2公尺，东流线全面停驶。
受卡努台风外围环流影响，预估风力达6级，浪高2米以上，所以明天会停航1天。啊，话拢提早回来啦哦。恁条例也无路用啊，水上活动根本无法度啊。风台外围环流影响，沿途码头也和屏东东港镇、东镇里、甲高雄基镇较低所在，连两港因为海水倒灌出现好天积水的现象，地方政府设抽水机将水倒入外海，积水伫10点进行慢慢交替。记者综合报道。世界上大条，带大家来关心国际主流媒体新闻重点。头先来看日本产经新闻。欧盟挪威冰岛对今日开始取消日本食品的限制，包含福岛关顶10个县市的食品，唔免阁提供放射性物质的检测证明。韩国朝鲜日报报道，南韩新冠肺炎的确诊病例已经连续5礼拜清关。南韩的官方预估，8月中一天就会有8万例，建议民众爱阁开始挂嘴烟。英国《泰晤士》报道，罗西亚派无人机攻击乌克兰南部多瑙河港口，真侪美国仓库崩坏去。国际货币基金就警告讲，全世界粮食的价销可能会阁起15%。说的是美国《纽约时报》指出，2018年美国宾州匹兹堡的枪杀案造成11个人死亡，这阵凶手是去互判死刑。上尾是《华盛顿邮报》，南美洲这阵是寒人，不过却是出现38度的高温。阿根廷首都布宜诺斯艾利斯嘛超过30度，是当地8多年来上介热的8月。2018年，美国宾州的匹兹堡有一个卡车司机冲入犹太教堂开枪，这是造成11个人死亡，是美国历史上上介惨重的反犹太攻击案。这阵法院的判决结果是已经出来啊，所有的陪审员拢赞成判伊死刑，是拜登执政了后的头一个。美国宾州联邦法院的陪审团初日对匹兹堡犹太教会堂的枪击案做出重大的判决。陪审团裁定讲，真残忍去枪杀11个人的枪手鲍尔斯，犯的63项罪拢成立，应该处死刑。No verdict can set things right or restore what was lost that morning. 今年50岁的鲍尔斯原本是拖拉机的司机。2018年，伊摕步枪撞入去4名之囚犹太教会堂，对信徒是拼命开枪，造成11死6伤，是美国史上上致命的反犹太主义的攻击。检察官是要求重判，辩护律师是讲，鲍尔斯有精神方面的病，希望陪审团留伊一命。但落尾12个陪审员是拢总裁定伊死刑。Our government does not condone anti-Semitism in its most vile form that we've witnessed. Finally, justice has been served, and even though nothing will bring my dad back, 这案件发生的时阵，捌引起美国社会对右派的极端分子和新纳粹主义势力搁起来的烦恼。这嘛是正做拜登政府上台了后第一件判联邦死刑的案例。拜登捌承诺讲废除死刑，伊当选总统了后就暂停执行联邦死刑。公司新闻施婉玲编译。泰国众议院的上大党前进党是派因的党主席皮塔选总理2届拢失败。即阵第2大党为泰党是宣布要家己派人啊，提名一个胜利人赛塔选总理，明仔国会对投票。真正皮塔的失败，甲伊要受冒犯君主法有关系，因为保守派拢无听伊。即阵为泰党为着争执总理大位，是讲未支持修法，这款做法是互百姓真受气。拖前进党拍赢泰国5个国会大选的皮塔，2届拼总理失败，甲足够机会让第2大党为泰党。为泰党拜3宣布要推派房地产大头家赛塔参选总理。不过2党伫修改冒犯君主法的立场是一人行一路。พรรคเพื่อไทยและนายเศรษฐาทวีสินขอยืนยันชัดเจนว่าเราจะไม่สนับสนุนการแก้ไขมาตรา112และการจัดตั้งรัฐบาลใหม่จะไม่มีพรรคก้าวไกลอยู่ในพรรคร่วม根据报道，为泰党为着避免总理人选继续互军方甲保皇派抵制，放弃修改有关冒犯君主法的法律，加速联盟内部的重大矛盾。前进党为此宣布退出8党联盟，为泰党讲会找其他政党加入联盟，并互赛塔顺利当选总理来化解难关。不过，为泰党在做这项重大决定的时阵，党部外口嘛有上百名的前进党的支持者表示不满，因烧掉人形的红仔，话讲为泰党反背人民。
เราอยากให้ก้าวไกลเนี่ยกับเพื่อไทยเนี่ยจับมือให้แน่นและเป็นฝ่ายประชาธิปไตยนะคะมันถึงเวลาแล้วที่จะตั้งรัฐบาลของประชาชนสักทีหนึ่งดิฉันผิดหวังกับพรรคเพื่อไทยนะคะที่มีเจตจำนงแบบนี้泰国国会要伫随时第3届投票选总理，赛塔敢会伫参议250席、众议500席的席数内底，摕到过半376票的支持，各界拢真关心。因为前进党讲会用在野党的身份继续推动改革。公视新闻詹慧敏编译。来看一种事情的海洋生物秘鲁的秘鲁海翁，伊真有可能是世界上上解冻的生物。这秘鲁海翁是生活伫咧4000万年前，伊的体重上重是会当到340吨，等于是目前地球一个活里上大只的生物南海翁的2-3倍重，嘛等于是30只非洲大象5000个人的重量。伊一只龙骨就破100公斤。咱来甲看这张相片，这一块一块都是秘鲁海翁的龙骨，甲边仔这个人比起来，你就知影有偌大块。秘鲁的古生物学家马里奥·乌尔比纳10几年前伫个南部有真侪海洋生物化石的伊卡沙漠，小连所挖出大型的古化石，每一个龙骨的重量是超过100公斤，上重的是要200公斤。扁仔骨是有1.4公尺长。经过科学家斟酌研究，认为是一种生存伫个3800万年到4000万年，是龙王海洋科的一种生物，甲伊号名叫做是秘鲁大海翁。发表伫自然期刊的相关研究，推测讲秘鲁大海翁有可能比目前地球上重的生物南海翁搁较重。南海翁的体重上重会当到149.6吨，已经灭绝的秘鲁大海翁的体重有可能是南海翁的1倍到2倍，上重会当到340吨才重。It is an incredible sight, and you really. Have this sort of background thinking about, well, this is a joke. Someone has made them just to have fun with us, and they are unlike anything I've ever seen. What is especially incredible is their mass, the weight of this vertebrate. 科学家是利用出土的13块龙骨、4支扁仔骨和1块喷骹骨，透过电脑网架去推测出秘鲁大海翁可能是生什么形，认为讲伊可能有17到20公尺长，和其他的龙王海翁科同款，头和身体比起来是真细，但是因为欠喙齿方面的资料，无法度确实知影因拢食啥，但是对因的体型和行动来推测，秘鲁大海翁受水的速度应该无啥紧，上有可能的就是伊应该是伫海底敲找食物来食。Bueno, este es el fósil, uno de los fósiles más importantes que se han descubierto en el territorio peruano. Se trata del animal más pesado de la historia de la Tierra y eso no es poca cosa. Vivió hace 39 millones de años y hasta ahora solo se han descubierto 12 vértebras y 4 costillas. 古生物学家乌尔比纳的发现是介绍海翁、海猪类的历史。秘鲁大海翁的古化石，初日开始伫个利马的自然历史博物馆展览，相关的研究学者拢有参加开幕的仪式。公视新闻王慧文编译。感谢您收看今日的新闻世界，通我是苏美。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